马路上都是泥泞，满地都是泥土沙石，旁边的水也已经累积成小瀑布一般。20号上午6点半左右，新北市金山区阳金公路8.4公里路段突然降下一阵间歇性豪大雨，造成部分土石崩流，至少有2部车辆受困其中。当地警方获报之后，立刻到现场进行道路封锁，同时通知拖吊车到场协助抢救，迅速在不到半小时的时间就将2部小轿车全部安全脱困，人员平安。应该是因为雨水多嘛，然后上面水汽也比较重。道路已经完成暂时性封闭，目前正在等待公路局景美公务段进一步抢修土石溢流，同时看状况是否开放通行。目前现场只剩下毛毛雨，灾情没有扩大，不过还是提醒民众提早改道，避免耽误行程。东森新闻新北报道。好，天气方面要一起来关心，未来是不是会有台风生成，或是生成之后会不会影响到我们台湾呢？接下来我们要花点时间来告诉大家，现在在关岛附近有一个低压96W， 那不排除在今天或是明天有机会发展为热带性低气压。那在未来的几天呢，现在根据最新的预估来显示说，有可能不排除会来到中度台风或是强烈台风的等级。所以呢，它的路径未来要怎么走，我们要先透过图表带您来稍微看一下。现在目前我们来看到欧洲模式以及美国模式。欧洲模式呢，它会预估是往台湾北转靠近。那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往西的美国模式，不排除会直接朝西移动来经过吕宋岛。那这2个模式其实不管它怎么走，其实都还是台湾会被影响了。那虽然现在说还是有点太早，因为都还是会有修正的空间。不过呢，不管是直接影响或是间接影响台湾，估计都还是会受到这个外围云系的影响。所以现在接下来这个图表我们要带您来稍微看一下，就是这个模拟图了。根据欧洲模式，如果呢它有机会靠近我们台湾的话，它的中心点不排除会落在花莲跟台东的交界点。那如果呢未来有机会登陆到台湾的话，势必呢会受影响了。好，那现在可以看到，根据这个 Wendy 的这个模拟图来说，如果呢是走欧洲模式的话，那暴风圈台湾全部呢都会被笼罩在里头。所以呢未来还是得多加留意这个台风的动向，它到底会怎么走。那不管呢是直接或是间接的影响，大家还是要特别关心了，因为毕竟呢是秋台，跟夏天来相比的话，秋天的台风都会多少会比较复杂一点点，所以呢大家还是要未来特别留意这个台风的动向了。那关心完台风之后，接下来我们要来关心最近的天气，主要呢还是受到东北季风以及这个锋面的影响。其实北台湾呢在昨天下半天是开始陆续有降雨的，不过呢其实今天白天这个雨势稍微缓和一点点，但是主要还是局部地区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特别留意。那在温度的降幅，其实今天北台湾也可以明显感觉得到这个温度变化会比较大。那到入夜之后，不排除这个温差还是会来到更大。那这个东北季风究竟要影响到什么时候呢？其实第一波现在目前正在影响，那预估呢到了礼拜2会稍微缓和一点点，但到了礼拜3，其实又有另外一波的东北季风会再接续影响我们台湾。那到礼拜3之后，影响台湾之后，不排除这个雨势的范围会比较大一点点，那在温度的降幅也会更加的明显，还是要提醒民众外出的时候务必要特别多加件薄外套了。那关心完这个东北季风之后，也要关心未来这个热带性低压或是它发展为台风之后，这个外围云系会不会直接再度影响到台湾，也是接下来我们要关注的重点了。以上是现场最新情况，把时间还给棚内。那至于像是在中南部地区的话，则是维持晴朗稳定的天气。那可能还是要特别留意，就是说，像是在目前菲律宾东方海面上，是有个热带系统正在发展当中。那外它的一个发展的强度以及路径的不确定性还是很大。所以对于下周后期的一个天气上的一个变化，都还是有一些变数存在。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留意一下我们所发布的相关的最新的天气预报。好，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云图的部分从云图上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在台湾上空的云量上来讲的话，就主要就是以迎风面的，像是在北部、东半部地区云量上是会比较偏多一点点。那就整个纵观的一个天气上来看的话，影响我们的这个高压系统的话，就是在目前就是在中国的东北这个方向去做移动。那外的话，它会持续是以比较偏东的方向去做移动
所以今天来讲的话，就主要就是以东北季风的一个天气形态去做主导的一个天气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菲律宾东方海面上这个大的低压带目前是有一个低压系统正在发展当中那以目前的一个资料上来看，可能就是在最快就是在今明2天的时候就有进一步形成热带性低气压，甚至是有台风的一个机会。那目前的一个资料上来看的话，短期之内它会是以比较偏西的方向，然后往这个吕宋岛的东方的海面去做前进。那但是到这个地方的时候目前的资料上来看，它的一个不确定性算是相当的大。目前看起来的话，它有可能就是说会以比较偏西的方向穿过吕宋岛之后，然后持续是往这一个南海的方向去做前进。那但是也有一些部分的模式也有显示，就是说在它到了这个地方之后，它会逐渐的就是会往东北的方向，就逐渐往北的方向去做移动的一个情形哦。那如果说就以这条路线上来看的话，可能就是会对台湾的一个天气上去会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影响。那但是当然就是说这个，因为到我这边来讲的话，其实它整个模式的一个不确定性来讲算是相当的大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留意一下，就是未来这一个热带系统它的一个路径上面一个变化哦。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雷达回波图上面的一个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基本上因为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像是在整个基隆北海岸、大台北地区，还有整个宜兰花莲地区的话都是有些对流云系正在移入当中，并且是有些降雨的情况出现。那当然就是说，主要就是以这个迎风面，因为受到地形矩阵的影响，所以像是在北海岸然后大台北的山区，还有宜兰山区的一个降雨情况都算是相当的明显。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过去这一段期间的一个降雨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就昨天到今天的一个降雨情况，主要的一个降雨的分布上就是以这个桃园以北跟宜兰花莲地区为主。那特别像是在整个像是在基隆北海岸、宜兰山区还有大台北的山区，整个降雨情况算是相当的明显，而且这个降雨都是从昨天的下午开始，然后到目前为止就是已经产生这么多的一个累积雨量的那目前就截止到9点半为止的话在宜兰的南澳乡就已经有来到353.5毫米的一个累积雨量所以是已经有来到这个大豪雨的一个标准。那另外像是在台北的阳明山的话，也是有来231毫米的一个累积雨量，然后在基隆跟新北的话，就主要也是有超过150毫米的一个情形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目前的一个豪雨特报一个发布上来看的话现在在宜兰的山区是有发布大豪雨的一个标准，然后再就是说在北海岸跟大台北台北市的山区则是豪雨特报的一个状况。再就是说在西北跟宜兰跟花莲地区的话都是以大雨特报的一个发布去做发布所以今天来讲的话，其实整个雨势上来讲都算是相当的明显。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今天白天来讲的话，水汽还是会比较偏多一点点。那包括现在整个桃园以北、宜兰花莲，甚至到北边的台东这些地方都是容易会有下雨的情况出现。那当然就是说，像是在整个基隆北海岸，然后宜兰的山区，还有大台北的山区，降雨的情况可能还是会比较持续一点点，都是容易会有局部大雨或是豪雨发生的机会。那这个情形一直要到入夜之后才会有逐渐减缓的趋势。我们可以看到，在整个降雨的一个量值上来讲，跟今天白天相比，其实会是比较趋缓许多的一个状况。那再就是说，在整个温度上来讲的话，特别像是在整个新竹以北跟宜兰地区的高温上，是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就昨天来讲的话，因为昨天东北季风是在下半天之后才开始逐渐影响到，所以像是在整个新竹以北跟宜兰地区的高温上，都还是有来到32、33度左右不过今天整体的一个高温上，大概就只剩下25、26度左右，算是转凉的不少所以提醒在新竹以北跟宜兰地区的朋友，可能要特别留意一下这个气温上面的一个变化那至于像是在其他地方来讲的话，像是在整个马祖地区大概高温就在24度左右，然后在其他地方像是在苗栗以南，还有花莲、台东以及外岛、澎湖、金门，大概就是落在28到32度左右，还是会比较温暖一点点。那至于在整个低温上来讲的话，只是在22到25度，算是比较偏舒适、有点凉的一个情况好，那在就未来这一周的一个天气上来讲，我们可以看到，从明天的白天开始，这个东北季风就会减弱了，而且水汽上也是有比较减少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像是在整个大台北还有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局部零星的降雨不过整体雨势上跟今天相比，其实会比较明显趋缓许多的状况。那至于像是在桃园以南以及外岛、澎湖、金门跟马祖的话，则是维持晴到多云的天气。那另外一波这个东北季风增强的时间点会预计落在22号的晚上开始到时候有另外一股东北季风南下的一个状况，所以到时候像是在整个北部、东半部地区的话开始又是容易会有一些下雨的情况出现，而且一样就是说像是在
北基还有这个宜兰地区的话，都是容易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那到了24号之后的话，其实除了受到东北季风影响的一个情形之下，那另外就可以看到，就是说在受到这个热带系统的一个外围云系的影响之下，所以水汽上来讲会是有比较明显增多的一个状况，包括现在整个北部、东半部地区都是容易会有下雨的天气。那其中像是在北海岸、大台北的山区，还有宜兰地区的话，都是容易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一个机会。所以在后期上来讲的话，其实整个天气上都算是会是比较不稳定的一个状况，特别像在整个北部跟东半部地区来讲的话，都是会比较不稳定的一个情形。那至于像是在中南部地区的话，则还是维持多云到晴天气，但是到后期的时候，可能就是要视这个热带系统它的一个位置而定所以提醒大家，这个后期的一个天气上来讲的话，整个预报的不确定性都算是会比较大一点点。那提醒大家一定要留下我们所发布的相关的天气预报。那在就外这一周的一个天气温度上来讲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就主要特别留意，就是说在白色这条的一个北部跟东北部的一个温度曲线图。就今天来讲的话，因为整个东北季风影响的一个状况之下，所以整个气温上大概就是都在25度左右，算是相当的舒适。但是到了明天跟后天来讲的话，因为整个东北季风减弱了，所以整个高温上可以回升到28度上下。那但是到了礼拜3之后，因为受到另外一波的东北季风影响所以在整个高温上来讲又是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在前一天大概是有28、29度的一个高温，那到了礼拜3之后，预计会又掉回去到24、25度这样一个温度。所以在整个北部跟东北部的一个天气上的一个变化都算是相当的大。那至于像在其他地方，像在中南部跟花东地区，或者是没有太大的影响整个高温上都还是可以来到30到32度不过到礼拜3之后，因为有东北季风的一个影响之下，所以整个高温上又会再略降个1到2度左右，算是相当的有点舒适的一个状况。那至于在整期一个低温上来讲的话，其实并没有受到太大的改变大概就是都在22到25度左右。好，最后我们提醒就是说，在未来这一周天气上来讲的话主要就是以北部跟东半部地区的一个降雨上会是比较明显一点的一个情形，而且都是容易会有局部大雨甚至是豪雨发生的一个机会所以在未来这一周的话，可能在请北部跟东半部地区的朋友还是要留意一下这个天气上的变化，并且携带雨具备用。那另外就是说，在今明2天，因为整个东北季风影响所以在沿海的一个风浪上都是会比较偏大的状况。那另外在这个基隆北海岸跟东半部以及恒春半岛的沿海是会有常常发生的机会。那前往海边活动的话，请特别留意那最后我们提醒就是说，要持续关注就是在目前菲律宾东方海面上外的这个热带系统的一个发展。以上就是上午的天气说明。请问一下，目前路径跟形势受到什么原因影响？何时会比较明朗？请问秋台为什么比较难预测 ？OK， 好。我们秋天的天气的话首先第一个，因为在夏天的一个天气上来讲，如果说夏天的一个台风预测上相对是比较单纯一点点，主要就是因为受到太平洋副热带高压的一个导引的一个状况之下所以它整个天气上的一个就是它未来的一个路径上的一个变化，算是会比较单纯的一个情形。那但是到了秋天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因为主要就是因为会有北方的一个高压会有南下的一个状况，那加上就是还有一些锋面的一个系统，所以在秋天那个台风上，除了在太平洋高压的一个导引之外，其实还有北方的高压或者是锋面的系统也会影响到这个台风的未来的一个路径上有一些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就未来的一个路径上来讲的话，它未来就是会先以比较偏西的方向持续会先往这个吕宋岛的东方海面去做前进。那但是到这个地方，其实整个分歧上都算是相当大，因为到时候可能还是会有这个北方的一个锋面系统或者是高压会有南下的状况，那会使这个台风这个热带系统它外的一个路径上是会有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所以提醒大家，就是未来这一周的话，就是要特别留意，就是说在这一个热带系统它接近台湾的一个过程当中，它整个陆地上的一个变化会是如何。昨天的这个降有导致基隆有些台铁路段一度淹水没办法行驶，今天东北部地区的降有可能会比跟昨天差不多吗？还是有可能更严重 ？OK， 好，其实我们就这个今天的一个降雨上来看今天还是一样，就是说像是在整个桃园以北，然后东半部地区都是容易会有下雨的天气的。那只是说就以目前的一个降雨的现况上来看，主要的一个降雨现况，当然第一个就主要就是以北海岸
大台北的山区还有宜兰花莲地区为主。那但是现在目前整个降雨比较最明显的地方会是以宜兰山区为主就是因为受到这个东北季风进来之后，然后跟一些地形的交互作用的影响，所以像是在宜兰的山区，整个目前降雨情况都算是相当持续，而且都是雨量上是有逐渐一直在增加的一个状况。那再就是说这个北海岸跟大台北山区的话，在今天还是容易会有比较就是有一些比较大的一个雨势出现不过因为昨天是因为有锋面通过的影响，所以在这个基隆北海岸它这个降雨的情况算是相当的显著。那今天这个话就是主要就是以东北季风以锋面的一个降雨的一些情况之下，那大概就是会以这个就是比较偏向大雨的一个形式去做，就是会有一个降雨的一个情况。如果成台的话，会是中度以上吗？中度以上。这个部分的话，可能还是要看到时候它这个组织的一个情况而定的。就是目前看起来，它在这个目前这个海温的一个条件以及大气条件都算是相当不错，所以我们预期就是说，在未来这1-2天，它其实这个热带系统其实是会有发展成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甚至是有台风的一个条件。那但是未来的一个强度以及路径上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可能还是要等它形成之后再去做观察。好，那还有其他问题吗 ？OK， 好，那没有的话，我们上午的说明到这边结束。